手动挡和自动挡可以说是各有春秋。如今自动挡给驾驶所带来的便利、舒适、安全一系列的突出优点，使得自动挡得到了飞速的发展，赢得了很多人的青睐。当发生堵车、倒车入库、通过复杂的路段时，自动驾驶员能够应付自如，这成了自动挡莫大的优点。同时，自动挡以其简单操作、省去换挡分散注意的特点，被广大的女同胞们偏爱，让新手上路更加的有信心。其次，自动挡具有手动变速器，成为它无法取代的优点。而相对于驾驶熟练的老司机们来说，自动挡却不是一个省油的选择。一般自动挡车的液压传动损失比手动挡要大些，而在车子亏电熄火时，也可以通过推车点火，电瓶的使用寿命较长一些。手动挡在保养的时候花费也较少，最大的优惠来说就是手动挡的购车价格了。对于普通阶层同志来说，绝对是优点。自动挡的好处在于市区内拥堵的路段绝对碾压手动挡，不用换挡也解放了一只手，驾驶过程不会显得很累。所以手动挡与自动挡各自有各自的优缺点。手动挡如今改变了汽车的三板一盘，对汽车的发展具有远远大于本身的价值和深远的影响。对于妹子们来讲，自动挡更好上手，控制安全性也高，是值得推荐的。而想要提高自己驾驶技术的人，酷爱汽车，想要玩特技、追求赛车运动生活的人，或者祈求价位较低的朋友们，更适合手动挡。关键还是要看个人喜好来选择。